昨天出版的《人民日报》发表题为《论马关条约与钓鱼岛问题》的文章指出，按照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开罗宣言》、《波茨坦公告》等文献中对战后处置日本的规定，不仅台湾及其附属诸岛，包括钓鱼岛列屿、澎湖列岛要回归中国，历史上悬而未决的琉球问题也到了可以在意的时候。文章作者之一，中国社会科学院中国边疆史地研究中心研究员李国强对记者表示，撰写此文是想让人们对钓鱼岛主权归属问题有一个新的考量角度。日切战钓鱼岛绝非和平方式。文章披露，1885年至1895年的十年间，冲绳地方政府一直图谋建立国标，从而将钓鱼岛纳入其管辖范围。但日本政府鉴于钓鱼岛为清国属地，一旦建立国标恐引起清国警觉和争议，因此始终未予核准。当甲午战争日本即将获胜之际，日本政府感到攫取钓鱼岛列屿时机已到，于是在1895年1月14日召开内阁会议，秘密决定准其修建芥庄。事实上，关于在钓鱼岛修建芥庄，冲绳县并未立即执行。据井上清教授披露，直到1969年5月5日，冲绳县所属石垣市才在岛上建起一个长方形石质标桩。日本内阁会议的这一决定是密件。过了57年后，于1952年3月，在日本外交文书第23卷对外公布，此前清政府以及国际上完全不知情。即使如此，在很长时间内，日本政府并未公开宣称对钓鱼岛拥有主权。1896年3月，日本发布名为有关冲绳县郡编制的第13号敕令，明治天皇并没有将钓鱼岛明确写入，而第13号敕令却被日方视为其拥有钓鱼岛主权的依据之一，显然是欺骗世人。文章指出，1972年日本外务省发表关于尖阁列岛主权的基本见解，声称该列岛向来构成我国领土西南诸岛的一部分，而根据明治28年5月生效的马关条约第二条，该列岛并不在清朝割让给我国的台湾、澎湖诸岛内，这成为日本所谓拥有钓鱼岛主权的依据之一。然而，事实果真如此吗？文章指出，1895年6月2日，中日签署交接台湾文据前，关于台湾附属各岛屿包括哪些岛屿，成为双方讨论的焦点。当时日本公使水野辩理和清政府全权委员李经方之间讨论的纪要收录于日本公文书馆，并见于日本学者滨川今日子所著《尖阁诸岛之领有论点》一文中。据记载，在会谈中，李经方担心日本在日后将散落于福州附近的岛屿也视为台湾附属岛屿，而对中国提出岛屿主权要求，于是提出是否应该列出台湾所有附属岛屿的名录。水野回复说，如果将岛名逐一列举，难免会出现疏漏或涉及无名岛屿问题，如此一来该岛将不属于日中任何一方，从而带来麻烦。有关台湾附属岛予以有公认的海图及地图，而且在台湾和福建之间有澎湖列岛为屏障，日本政府绝不会将福建省附近的岛屿视为台湾附属岛屿。文章指出，水野谈话表明，日本政府承认台湾附属岛屿已有公认的海图及地图，因而不需要在接管台湾的公文中列出钓鱼岛列屿。从这一点看，日本政府实际上承认钓鱼岛列屿是台湾附属岛屿，因为钓鱼岛列屿在公认的海图及地图上早已标明它属于中国。文章指出，日本侵占钓鱼岛绝非什么和平方式，而是近代殖民侵略的产物，是甲午战争中日本战略的一环。正是基于侵华战争胜券在握，日本内阁才抢先窃据钓鱼岛，接着才有了不平等的马关条约。正是通过马关条约，日本力图以所谓条约的形式实现其对钓鱼岛窃占行为的合法化。这一历史过程是清楚无误的，是史家的共识。钓鱼岛早就是中国台湾附属岛屿，根据中国历史文献记载，
钓鱼岛是台湾附属岛屿这一事实是明确无误的。明朝嘉靖44年1565成书的《日本一件》由奉使宣谕日本国的郑顺公撰写。该书明确记录了从澎湖列屿经钓鱼岛到琉球再到日本的航路，其中特别记录钓鱼岛为中国台湾所属。钓鱼屿，小东小屿也，小东岛是当时对台湾的称谓。在明清两代，台湾属于福建省辖地，在多份中国古籍中，钓鱼岛都在中国海防范围之内。清乾隆元年1736，黄蜀锦以御史巡视台湾身份做台海使查录，其卷25被列举了台湾所属各港口，不仅将钓鱼岛视为中国海防前沿要塞，而且表明钓鱼岛在行政上早已属于台湾府管辖。此外，法国人蒋友仁1760年绘制的《鲲鱼全图》，日本人林子平1785年出版的《三国通览图说》，所附琉球三省及36岛之图，1809年法国人皮耶拉比和亚历山大拉比绘制的东中国海沿岸图等地图中，都清楚地标示出钓鱼岛列屿为台湾附属岛屿。综上所述，尽管日方力图割裂钓鱼岛与中国台湾的历史联系，并一再否认马关条约中的台湾附属岛屿包括钓鱼岛，但大量历史文献表明，中国政府将钓鱼岛纳入台湾辖下，从海防和行政两个方面都对钓鱼岛实施了长期的有效管辖。钓鱼岛不是无主的，而是中国台湾的附属岛屿。钓鱼岛列屿不仅有中国渔民长期经营，而且至少从明代中叶开始就纳入中国政府的海防范围，由中国政府采取了实际管辖措施。这一历史事实比日本所称1895年1月内阁决定窃据早了300几十年。日本强占琉球成为百余年悬案。文章指出，日本内阁秘密将钓鱼岛列屿划入冲绳县管辖，与甲午战争有关，也与日本的冲绳处分有关。冲绳本是琉球王国所在地，琉球王国是一个独立的国家，明初即接受明朝皇帝册封，是明清时期中国的藩属国。日本明治维新后废藩置县，开始显现军国主义倾向，矛头指向朝鲜、琉球和中国。此后，日本利用各种借口侵略琉球、朝鲜和中国的事件时有发生。1872年，日本利用琉球漂流民在台湾南部被所在地居民杀害一事，向清政府问罪，口实有二：琉球民是日本属民，台湾南部藩地是无主的。日本派出的交涉使把清政府总理衙门大臣说的台湾藩地是政教不及之所偷换概念，变成政权不及之地。1874年，日本满汉的派兵侵入台南，引起中日之间严重交涉。那时候，日本国力尚不能与清朝抗衡，在取得清朝50万2000银赔款后退兵。征伐台湾与侵略琉球是同时进行的。1874年2月，日本政府通过的《台湾藩地处分要略》提出，阻止琉球向清政府进贡，可列为征伐台湾以后之任务。1878年10月，清政府驻日公使何如章向日本外务省发出召会，谴责日本阻止琉球向清朝朝贡为被邻交、欺弱国，是不信不义、无情无理。1879年，日本政府以武力派往不设军队的琉球，将琉球国王强行解到东京，吞并琉球王国，将它改名为冲绳县。这在日本历史上美其名曰琉球处分。日本此举立即引起了清政府的抗议，中日之间由此展开了琉球交涉。1882年到1883年间，中日就此问题的谈判仍在进行，问题一直拖下来，直到1887年，总理衙门大臣曾纪泽还向日本驻华公使盐田三郎提出，琉球问题尚未了结，但日本已经把琉球据为己有，对清政府的态度就不管不顾了。琉球处分问题在中日之间成为一个悬案。文章最后指出，就是在这种背景下，出现了1885年到1895年之间，日本政府商讨在钓鱼岛设置国标，以及把钓鱼岛列屿划归冲绳县的问题。马关条约签订，清政府没有能力重提琉球、台湾以及附属诸岛，包括钓鱼岛列屿、澎湖列岛、琉球就被日本夺走了。但是
1941年，中国政府对日宣战，废除马关条约，随后开罗宣言、波茨坦公告，做出了战后处置日本的规定。日本天皇接受了这些规定，依照这些规定，不仅台湾及其附属诸岛，包括钓鱼岛、列屿、澎湖列岛要回归中国，历史上悬而未决的琉球问题也到了可以在意的时候。据人民日报报道回应作者，新的角度考量钓鱼岛归属文章作者之一，中国社会科学院中国边疆史地研究中心研究员李国强上图昨天上午接受记者采访时表示，撰写这篇文章是想通过历史和地理两方面来让日本搞清楚，连琉球的主权都不属于日本，日本凭什么宣称拥有钓鱼岛主权。李国强指出，从历史上来讲，日本很早就觊觎琉球群岛，并通过非法的手段吞并琉球。1971年，美国在移交冲绳协议中声明，美国移交给日本的是治权而非主权，因此日本对琉球并没有合法主权。从地理位置上来讲，从中国到琉球需要经过钓鱼岛，反之从日本到钓鱼岛也要越过琉球才能到达，因此大量的历史资料和地理依据证明连琉球的主权都不归日本，日本凭什么来主张拥有钓鱼岛主权。李国强表示，撰写这篇文章一方面是有同日本理论一番的意思，想让日本明白，想要主张钓鱼岛主权，请先把琉球主权问题理清楚了再说，因为在这个问题上日本一直采取回避态度。此文的重点是为厘清钓鱼岛问题，琉球是一个间接关系，另一方面是想让人们对钓鱼岛主权归属问题有一个新的考量角度。据法制晚报报道，外交部钓鱼岛从不是琉球的一部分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8日在例行记者会上表示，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从来就不是琉球或冲绳的一部分。有记者问，人民日报今天刊文论马关条约与钓鱼岛问题，质疑日本对琉球的主权，中方是否认为琉球和冲绳是日本领土？华春莹表示，琉球和冲绳的历史是学术界长期关注的一个问题，我愿在此重申，钓鱼岛及其附属岛屿是中国的固有领土，从来就不是琉球或冲绳的一部分。华春莹说，据新华社电